最近天氣開始轉涼啦，轉天氣的時候大家就會特別留意自己的健康，很容易會攝親啦。咁而家咁樣嘅大環境咧，當然希望就係健康至上嘅。所以今日子清就好開心，因為咧將會為大家介紹一個嚟自德國超過100年嘅品牌，而呢個品牌一路就係做緊草本嘅補充劑嘅。但係其實喺製造嘅過程咧，亦都係講緊用緊高科技嘅科學嘅。咁如果大家對德國有啲嘅認識嘅話，你都知道啦。好多時咧，佢哋喺質素方面嘅要求咧，可以話咧係全世界最高最嚴嘅。咁而佢哋咧做呢啲草本嘅健康產品嘅時候咧，無論咧喺栽種嘅過程啦、收集嘅過程、提煉同埋製成呢一啲嘅保健品啦，咁全部咧都係講緊好高嘅認證嘅。其實 Pascal 咧係喺19世紀初嘅時候就已經成立，咁當時咧就係一個藥房嚟嘅，咁但係咧就一路就研至到1960年代嘅時候，佢哋就開始咧自己去研發呢一啲嘅健康產品。咁喺歐洲咧 ，Pascal 呢個品牌咧係喺任何嘅國家都可以買得到啦。咁而家咧亦都嚟到去北美洲，咁同埋喺亞洲部分嘅地方，大家都有機會可以揾到嘅。草本的植物是栽种的环境是怎样呢？ Pascal 这个草本资源又是怎样呢？我们一起看看片吧。We come from Gießen, Germany, where nature meets science.We use strict scientific criteria to explore, develop, and produce natural medicines made in Germany, not only as a cure, but also to prevent illness and improve people's quality of life. Health is wealth, which is why we do all we can to give your health the best there is. We believe in quality in everything we do.From cultivation to processing, we use only high-quality raw materials. We oversee and check this in person. We know not only where plants are from and where they go, but also what happens to them along the way. Good things only come from good things, which is why we choose, whenever possible, organic regional products.Pasco, natural healthcare since 1895.咁頭先大家見到一片片嘅花海咧係真實嘅，咁因為要製造呢一啲嘅草本健康產品咧，咁亦都講緊就要喺一啲完全冇污染嘅農田嗰度咧嚟到栽種啦，嚟到收集咧，咁樣先至可以符合佢哋嘅要求。今日會同大家講啲乜嘢類型嘅產品咧？咁而家咧就好多人都會話：，轉天氣小心唔好攝親啊！咁如果有傷風或者感冒嘅症狀嘅話，咁亦都會令到大家咧好擔心啦，咁所以咧我哋會同大家講到預防或者真係染上咗傷風感冒嘅時候咧，有啲咩嘅健康產品係可以幫到你盡快好翻打贏仗咧咁。同埋咧，其實疫情開始之後，我諗好多朋友咧都會發覺自己嘅睡眠質素好似咧就越嚟越差，咁可能有好多嘢諗啦，好多嘢擔心啦，心情亦都唔好嘅。如果你係有瞓覺嘅問題嘅話咧，稍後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去講一啲幫助睡眠嘅產品。另外咧就係如果你係有長期嘅痛症嘅話，咁當然呢樣咧都係好困擾嘅。有啲乜嘢嘅方法可以減輕你嘅關節炎嘅痛楚咧？咁稍後咧都會同大家睇睇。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哋首先就邀請咗品牌嘅產品專家 Jane 同我哋傾一傾偈先。Hello Jane。Jane 咧講國語嘅，咁佢亦都有少少怕醜啊。咁但係咧，我哋就即係盡情咁樣咧，喺佢身上去了解一下 Pascal 嘅產品啦。咁頭先講到傷風感冒啦，咁而家咧 cold flu season 啦，咁亦都加埋呢個 COVID-19 咧，你好擔心嘅，你又想盡量避免啦咁。咁但係如果即係一旦開始有啲喉嚨痛啊各樣嘅話，有冇啲方法，有冇啲產品可以幫到我哋㗎？
是，我们像这种情况，我们首先想推荐的一个产品就是 Pascal Lucin。 那 Pascal Lucin 呢特别适合这个感冒症状初期的时候，所以说我们通常都是在流感季节开始的时候，大家会使用。那么还有一个情况呢，就是说当我们学习生活工作的时候，遇到很大压力的时候，大家知道这个时候最容易感染上病毒的时候，或者说感冒不舒适的症状，那么这个时候也很合适。还有就是说你的家里头，或者说社区里周围环境，周围邻居什么。 有人生病的时候，那么这个产品在这个时候使用非常的好。那么这个产品呢，它的主要成分呢是Echinacea， Echinacea 呢又叫紫锥花或者紫锥菊。这个紫锥花本身呢是一个非常好的就是提高人体免疫力的产品。它大致它的分布呢生长主要是分布在北美和欧洲。那么它特别适用于就是感冒和。 感冒或者是病毒初期的时候，所以我们通常用这个紫锥花来预防和治疗感冒，或者是缓解感冒的症状。嗱，呢个好紧要啊，因为咧，如果你好多时会出去一啲人多嘅场合啦，又或者你身边开始有啲人咳咳嘅时候咧，咁你就会即系弊啦，会唔会惹病啊惹到咧咁？咁你就可以咧食呢个叫 Pascal Lucin。 咁但我见到个包装好得意，即系打开个盒出嚟咧，系咁样一个。 玻璃樽嘅，点样食噶？呢个系点玩法噶？对，我们有这个专门的这个开瓶器。那么我们现在可以给大家示范一下。哦，等嗱，等我嚟啦。呢一个咧，其实我哋有个方法咧系可以开嘅。咁啊，有一个俾埋你嘅，就系帮你扭开呢一个玻璃樽盖嘅。对，然后我们就这样。好啦，拍开咗之后咧，咁啊一个小小嘅玻璃樽啦。 咁但系咧，我哋亦都好神奇噶，有呢一个嘅透明喷樽，你就只要将产品咧咁样样，啪啪咗落去，直情咧好似系睇电影啊嗰啲高科技嘅装置咁样样。咁你嗱，而家嗰个嘅喷管咧就已经系插咗落去个产品嗰度噶啦嘛，咁你就可以喷噶啦，喷到好黏嘅。对 ，OK。 嗱，咁我就亲自示范啦，因为呢一个可以抗感冒噶。嗯，冇咩味道嘅，咁但系我知道咧，嗰个主要成分咧就 Echinacea 啦，嗰啲紫色咧好多浸晒出嚟，有好多针咁样嗰啲花啦。咁 Echinacea 咧就系可以帮得到你有抵抗，同埋即使咧你系有流行性病毒或者系感冒嘅话咧，亦都可以减轻症状嘅。 那我就成支喷晒系嘛？对，直接喷进去。直接喷出去。但系咁样喷有咩好处咧？点解我唔就咁饮咧？光喝跟把它喷到嘴里有什么分别？ 这个基本上是一样的，因为我们通常就是用那个滴剂，Pascal Lucin drops 的时候，那么我们是直接喝进去的。那么这个，因为你现在这个是 ampoule， 那么比较方便的做法就是喷进去。因为 ampoule 你没法直接的把它倒进去，对吧？哦 ，OK， 咁啊，因为咧呢一个嘅玻璃樽装咧，其实系有保鲜嘅作用啦，变咗你唔需要加防腐剂啦，咁亦都可以每一支就系一个适当嘅份量。咁但系咧，呢一个喷雾嘅方法咧，咁啊可以等你更加容。 容易地就可以即用得到啦，咁同埋有陣時咧，其實你一開始感冒啊、傷風咧，好多時都會係呢一個喉嚨開始發作噶嘛，咁啊呢一個噴霧咧都可以直接咁樣對症下藥啦。咁啊喉嚨痛亦都咧就係成日都會出現啦。我知道你哋咧有一個嘅咳藥水嘅產品咧，呢個 cough syrup 咧係好受歡迎，亦都係喺即德國啊、喺歐洲咧，差唔多個個家庭都會有嘅噃。 对，那个咳嗽方面，那么我们比较推荐的就是叫 Tussifluorine。 Tussifluorine 呢，它是一种草药，那么它的主要的成分呢就是百里香。那其实我们大家可能在日常生活中都比较熟悉 ，thyme， 我们可能都经常用于烹调上，可能会使用一些。嗱，呢一个咧就叫做 Tussifluorine 啊，咁呢一个咧就系一个草本嘅咳药水，主要嘅成分咧，可能咧你煮饭嘅时候都会用到嘅，就系 thyme 百里香啊。
嗱，呢一個咧煮飯我就識啦，但係佢用喺呢個咳藥水入邊有啲咩作用㗎？ Thyme的它的主要的作用就是抗病毒，那么还有就是抗毒消炎之类的。那么它呢，事实上对抗菌呀或者抗微生物这些都有一定作用。那么同时呢 ，Thyme 它还有提高人体免疫力的功能。那么通常呢，这个百里香嘛，我们就是主要治愈祛痰或者是干咳和湿咳都使用。嗯，百里香的一个好处呢，就是它适用的年龄范围比较广。你想嘛，我们厨房里都可以用的，对吧？那么它就是说，一般就是1岁以上的儿童都可以使用。 嗱，咁啊呢個百里香咧就可以有呢個殺菌啊、消炎嘅作用啦，咁同埋因為佢係草本，咁變咗咧能夠使用嘅年齡群咧亦都比較廣闊一啲嘅。咁平時咧，如果你去到啊呢一個藥房要買咳藥水嘅話咧，你會見到咧林林種種有 D M 又 E 又 D 又各樣咁樣，你都唔知點揀。跟住咧細路仔啊 baby 有一款children 又有一款，大人又有一款咁。咁但係咧呢一個嘅 2C Florin 嘅好處咧，就係其實1歲以上嘅小朋友咧就已經可以食啦，咁就冇話我哋平時去食嗰啲化學嘅咳藥水咧咁多嘅限制啦。咁同埋咧就講緊咧，譬如你自己本身係有食緊其他嘅藥嘅話咧，那個衝撞性咧都唔會咁多嘅。那如果那個百里香 是那么有效，那我烧饭的时候多放一点，那不是一样有效果吗？但是你要知道，你这个数量，你这个数量是跟不上的。打个比方，你现在这一小撮，你可以示范，这个大概是1克到2克的样子，而且这个是湿的、新鲜的。那么事实上，你手上拿的这一瓶东西里，我们事实上是含有是25克的萃取精华，那么它就相当于是12.5克的干的百里香。 那么事实上，这个比例如果能够给个计算的话，大致的估算的话，可能就是40到50倍的。你手里拿的这么多，那你要吃多少啊？嗱，咁啊，你可能心谂咧，如果百里香系有呢一个嘅好处嘅话，咁我煮饭嘅时候落多2扎咪得咯。咁啊 ，Jane 解释咧就系话，如果你而家我手上面呢一扎咧，大约咧就系有1克左右啦。咁而呢一克咧，亦都系新鲜嘅。 咁而喺一樽入面咧，係講緊有25克乾咗嘅百里香。咁乾咗之後，其實係好 hanky pill 啊嘛，即係講緊啲葉啦。咁所以可能係我呢個手上面呢一扎嘅50倍。咁你係咪可以一到有咳嗽嘅時候食50倍咁多嘅呢個百里香咧？我相信咧就未必可以啦。咁呢個咧就係值得咧喺屋企入面常備嘅咳藥水，就以百里香為主要成分啦，就叫做 2C Florin。咁可能而家呢一刻咧，大家已經喺度 諗緊啊，即係呢啲嘅產品好有意思喎，你會想了解多啲喎，喺邊度可以買到呢？咁其實上到去 singclub.ca 咧，你已經可以去揾到呢啲嘅產品㗎啦。咁有頭先介紹過會可以幫你預防同埋抵抗感冒嘅呢一個就係叫做Pascal Lucene 啦，咁同埋呢個咳藥水咁就係百里香為主要嘅成分㗎嗱。 如果我哋想身體健康，其實咧好緊要嘅就係要睡眠充足啦，要有足夠嘅休息啦。咁但係瞓得唔好嘅話，咁你又有啲咩方法可以解決呢？我知道好多朋友咧都有瞓覺嘅問題嘅，咁可能咧好多嘢諗啦，咪夜晚黑咧即使好攰，瞓咗落床度咧，一路一路即係啲嘢咧就喺度不停咁樣腦入邊轉，咁變咗你可能瞓咗喺度咧，搞咗成個鐘頭咧都冇辦法入眠。 咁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你唔好咁多雜念啦？可以咧就係靜啲、平和地、快啲可以瞓得着咧？咁啊 ，Jane 咧亦都有個好介紹喎。How to help us sleep? How to kick out all those useless thoughts? Pascal Flair. 这个 Pascal Flair 呢，事实上主要是一个帮助睡眠的产品。那么它呢，主要的成分呢是西番莲，美国西番莲。 那么美国西番莲呢，它的功能事实上它在中医上是用作镇静剂的。那么它本身呢，就是说实际上就是通过缓解你的这个压力，或者是缓解你的这个焦虑情绪来帮助你睡眠。那么所以说呢，它的这个效果，它的成分里头含有一种非常好的成分叫 GABA，GABA 这个东西呢，就是说可以抑制你的这个神经兴奋的这个程度。所以说它的这个功能是非常好的，在帮助睡眠这个方面。我们这个 Pascal Flair 呢，它是目前市场上就是说这个美国西番莲含量最高的一个产品，它的
每一个片剂里头大概是有425毫克的萃取精华。那实际上你把这个把它转换成这个植物的话，那其实上就是说2.1到2.9克的这个美国西班牙在里面。系啦，如果你咧成日系好多嘢谂啦，啊令到你咧瞓觉嘅时候好难入睡嘅话咧，呢个就系 Pascal Flat。 Pascal Flat 主要嘅成分咧就系热情果嘅花。咁原来咧喺美国咧有好多临床心理学家咧都会用呢一个成分咧系爱嚟做真正嘅作用嘅。咁啊等你咧个心情咧都可以就系平复一啲啦。咁啊冇咁多嘢谂嘅时候咧，自然都可以帮得到你睡眠。咁但系你一听到话帮助睡眠嘅产品咧，可能你又会担心啦。 会唔会上瘾噶？即系好多时咧，嗰啲即系安眠药咁样样咧，你就话哦，今日咧我食一粒啊，我瞓到觉啦。咁但系可能一个礼拜之后咧，我唔食我就瞓唔到啦。又或者可能咧，本来食一粒有效，搞下搞我要食两粒啊，可能要食更多先至有同样嘅效果。咁 Pascal Flat 会唔会有咁样嘅情况嘅咧？没有，Pascal Flat它本身有这个，这是它的一个很好的一个特质，就是说不会让你有嗜睡的这种感觉，然后呢也不会让你上瘾，也不会产生依赖。那么，事实上我今天来之前我是。 服用了这个 Pascal Flair， 因为我比较紧张，不是因为我是第一次拍这种interview， 所以我特别紧张，所以事实上我来之前我是服用了一片的，所以一点没有问题，就是对于这个。你现在有没有很昏昏欲睡？你看我像要睡的样子吗？咁即系话，即系呢个 Pascal Flair 日间使用都 OK 嘅，即系佢唔系食咗之后会令到你昏昏沌沌，它所以说就是入江的时候吃也没有关系的。对，所以事实上如果因为 特别是你知道你是由于情绪紧张造成的睡眠困难，那你白天一定要吃。通常我们推荐的这个是每天2粒，每次1粒，就是早上和晚上各服1粒，你不一定非要等到睡觉前才服用。 咁如果日头食咗嘅作用咧，就可以令你个人就即系镇静啲，就可以唔使咁紧张。 咁同埋可能咧，就系如果你做嘢嘅时候咧，冇办法集中啊，可能咧即系明明做紧呢样，但系个 脑咧谂下谂下谂咗其他嘢嘅话咧，咁啊 Pascal Flair 咧亦都可以帮得到你。咁但系你话啊，我咧瞓唔到觉嘅另外一个原因咧，除咗多嘢谂之外咧，就系心情唔好啦。咁啊，可能即系睇到新闻嘅报道啊，或者睇到啊周围嗰啲咁嘅消息咧，都会令到你个心咧硬系觉得好似好唔开心咁样样。咁啊，成日咧谂埋谂埋，扭埋扭埋咧，亦都系会即系影响自己嘅情绪，影响自己嘅睡眠。 呢一種咧，就是心情嘅問題、情緒嘅問題，你又可唔可以有推薦產品咧？Neuropass Balance。 那么这一款产品呢，它实际上其中的一个成分跟那个就是也是美国西番莲是这个跟那个 Pascal Flair 是一样的，但是它另外的一些产品，另外有两个很重要的成那个成分就是那个血草和那个关叶连翘。那么血草呢又叫 Valerian， 它呢主要是也是它能分泌增加 GABA 的分泌，像那 Passion Flower 一样，那么以达到这个镇静和放松的作用。那么它是通常我们在那个中医学上是用它治愈治疗那个失眠的。 失眠和那个焦虑的这个症状，哦，你是中药也有用的，中药也用到，中医学里是用作镇静剂的，主要是这一方面。那么这个是血草，那么下面一个就是 St. John's Wort， 那么这个呢是这个是对我们调节我们的情绪是非常有帮助的一个草药，它的它又叫什么观叶金丝桃啊，我们也叫深渊汉草。那么它呢主要是用于提升你的一个情绪，如果你心情非常悲伤。 就是觉得什么都 hopeless 这种感觉，那么这个时候你能够服用这个，就是它能帮助你的提升你的这个感情。那么它呢，主要是通过就是提高这个诺德拉肾上腺素，那么这个成分，这个就是有很多这种 clinical study 和科学的研究来证明它的，用通过提升这些成分来调节你的情绪健康，达到一个比较平衡的状态。你不要过于 high， 也不要过于 low。 嗱，我谂可能朋友们都有听过咧，食朱古力系会令到你嘅情绪变得更加好嘅咁。咁点解食朱古力会令你嘅情绪会变得好咧？就系佢可以提高你身体入边咧嗰个叫做 serotonin 嘅一个激素。咁而 serotonin 咧，当你维持一个好嘅水平嘅时候咧，你就自然咧会觉得。
又愉快嘅感覺啦，又唔係亢奮。 又唔係悲傷，咁啊，總之咧 ，serotonin 咧就係維持住你嗰個嘅情緒狀態。咁喺呢一個 neural path 入邊咧，就除咗有頭先我哋咧見到話幫我哋冇咁多嘢諗嘅呢一個熱情果嘅花之外咧，亦都有 valerian 同埋聖 John's Wort， 咁呢兩個嘅草本咧，原來喺中藥入邊咧都有我嚟治療情緒嘅問題嘅。咁而佢哋三樣嘅成分合起嚟之後咧，咁亦都咧就係可以幫你 keep 住你嘅心情緩和。咁佢唔會令到你亢奮，但係咧，如果你譬如有少少憂鬱嘅問題啊，或者好多嘢諗唔開啊，已經覺得咧好似絕望啊，冇辦法見得到光咁樣樣啦。呢一個嘅 neural path 係可以令到你嘅情緒上面又會變得會更加好。那我知道西藥呢有很多就是憂鬱病的一些藥，但那些呢就是你一停下來就不行了。那這個 neural path 會不會都是一樣，一開始吃之後就不能停了？啊，沒有，這個就是絕對沒有藥物依賴性的。那麼事實上，這個我家裡人以前也有人吃過，就是他就是說，你吃完以後你不需要了，比如說你覺得我現在 很正常了，狀態很好了，那麼你就不要吃了。就是，那麼你不吃了以後，事實上你也是很好的。就除非你再有什麼重大的生活變故，可能會影響到你的情緒。但是如果說你只是日常的正常生活，你就不會再不會說是你還要天天吃的，就是不會有那種感覺，就是不吃就不行。沒有。那咁啊，即係如果咧你或者你身邊咧有朋友好似成日咧都哭哭啼啼啊，好似好唔開心咁樣嘅話咧，咁呢一個咧亦都唔會有一個上癮嘅作用。譬如佢啱啱面對緊一啲問題嘅時候。 可能咧有需要食啦，咁但係咧，當如果天清啦，咁亦都咧就唔需要枕住食咧，咁一樣可以回復翻健康嘅狀態嘅。咁跟住咧，亦都有好多嘅朋友表示就係話咧，有關節痛嘅問題啊，即係當咧你啊呢度有冤痛，行路又唔得，想出去散下步，好陽光嗰日咧，又哎呀膝頭哥痛咁樣樣，痛症咧就真係好難搞嘅。咁啊，有啲咩草本嘅配方可以幫我哋解決呢一個痛症嘅問題咧 Pascal Agile，这个产品呢，它这个也是一种草药。那么它的主要成分呢，就是叫恶魔爪。 这个里面呢，事实上它有每一个片剂里头含有240毫克的恶魔爪的这个萃取精华。恶魔爪呢，这个得名很有趣啊，因为是它的水果，水果就是向外伸出的这个枝角，是像恶魔的爪子一样，所以它这个植物的来源，那个名称的来源就是这么来的。好笑啊，这个呢，主要的成分呢，英文就叫做 Devil's Claw， 魔鬼嘅爪啊，即系万圣节嘅时候要攞佢出嚟啦咁。咁我睇落去个样咧都好狰狞下嘅，但系原来咧就系嗰啲生果嗰啲钉啊，嗰啲激啊，即系好似个 橙嗰啲定嗰啲位咧咁，而呢一個嘅 Devil's Claw 咧，原來喺歐洲咧傳統上就係用於關節發炎咧，就係會用呢一種嘅草本藥嘅。 对，那么它呢，因为它这里面主要是含有一种化合物，就是这个恶魔爪里含有一种化合物，它具有这个抗炎作用。那么主要是用于治疗这个关节炎的。那么特别是对这种骨质疏松引起的关节炎也特别有效。哦，呀，那么这个呢，事实上我有一个在身边的例子啊，我妈妈用的，她那个去年的话就是大概是可能是5、6月份的时候吧，就这个一只腿关节一直疼。它边的个脚疼。对，就是这个腿的这个腿大腿根子一直疼，疼的就是后来就走不了路了。那么事实上我们 就不停的去家庭医生去那里去看，也给他开了不同的药，就试了，试了这个药不行，那就再换一个药。那么试了几次以后都不行，后来那家庭医生没有办法，就把他送到那个 specialist 专家门诊那儿去了。专家门诊其实也没有更好的办法，就是打封闭，给他打了一针，打了一针确实有效。第一天回家跟我说不疼了，但是第二天又复原了，基本上就是回去了。他说比以前还疼，然后他就天天跟我抱怨。那么我也没办法，那我说你看你医生也看了，专家医生也看了，封闭也打了，就没有更好的办法了。那么忽然刚好那天我们公司在做培训的时候，忽然提到这个产品，然后我忽然脑洞大开啊，我想哎， 这可以给妈妈试试，因为她本身也有骨质疏松，然后她这个关节炎也是很久的了，对吧？那我想这个有点对症的，那么回去我就公司里拿了一盒给她回去吃了。那么大概是我回家以后，她就吃了两剂，每一剂，因为我们每次是两片，那么她大概吃了四片以后，第二天早上起来我问她，我说有没有用啊？因为我也很着急了，都这么长时间了。那么后来她说 真的有用哎，我怎么觉得不疼了？我说你走走看，那么他走给我看，就感觉就自如了很多。那么后来我就觉得，对，这个东西真的是很好。对，然后我就回去到公司里又宣传了一通。咁啊，有阵时咧，即系如果你痛啊行。
唔到嘅，真係好辛苦嘅。咁啊，呢一個嘅 Pascal Agile 即係 Agility 咧，呢個活力啊咁。咁啊可以幫得到佢嘅媽媽啦。咁如果咧喺一啲尤其是因為骨質疏鬆而導致嘅關節疼痛咧，咁啊亦都係非常有效嘅。咁呢個咧 Pascal Agile 咧就係對於如果有關節發炎嘅朋友嚟講咧，就會係一個幾好嘅補充品啦。咁跟住咧嗱，之後呢一個咧。 其實就應該等阿 Jane 咧去要介紹嘅，但係咧我喺佢介紹之前，我要講咗我嘅故仔先。佢啱啱講完佢媽媽嘅故仔，咁啊話説咧喺中秋節嗰個星期咧，咁我就鼻竇炎，咁所以咧中秋升到 Even 嗰個嘅中秋 show 我都冇辦法可以做到啦。咁我其實每年都鼻竇炎嘅。 咁而我亦都有一個草本嘅方法咧，就係盡量唔使食抗生素啦，希望咧都可以撳住呢一個嘅炎症。咁當中包括咧就係有一個叫 Paribol 一個即係聞嘅精油啦，跟住嗰啲咪綠蜂膠啊、鹽水朗口啊咁。咁總之每一次我 feel 到鼻竇炎啦，咁我就會即刻做呢樣嘢。咁但係今次咧，我咧就加多咗以下嘅呢一個產品。 咁就令到咧，以往由開始有症狀至到停咧，要4日嘅時間。咁但係今次咧，其實2日咧就已經發覺，呢啲嘢全部冇曬事咯喎。咁點解會有啲咁神奇嘅膏嘅咧？咁呢一個咧就叫 lymph cream 啊，就係幫你通淋巴嘅 cream。咁佢有啲咩咁神奇，可以點樣用咧？我就即係醫咗鼻竇炎同喉嚨痛啦。但係原來咧仲有好多嘅用法。呢個通淋巴 cream 同我哋介紹下。 这个 lymph therapy cream， 它呢实际上是一种顺势疗法的这个其中的一个药。那么它的主要功能呢，就是用于肿胀发炎的这个相关症状，比如说那个你会出现疼痛啊、发烧啊、淋巴结肿大，这个特别有用。那么包括耳痛、扁桃体发炎，或者刚才你说的鼻窦炎，这个也非常有用。那么它本身的比较好的地方就是它本身没有什么味道，然后也不油腻。 咁啊，睇下好處就係2歲以上都可以使用，不論大小。嗱，呢個咧，其實我最初收到佢哋send 俾我話，你試用啦咁。咁我都覺得嚇，即係點用㗎？因為咧，佢講到咧好鬼神奇啊！嗱，佢話咧，你無論咧係腫啦、發炎啦，即係淋巴腫啦、發炎啦，包括咧就係你有痛症、發燒。 跟住，譬如受傷、淋巴腫咗啦，又或者咧，你成日都會有，譬如耳仔痛，呢一個扁桃腺痛或者鼻竇炎咧，都可以用得到。我心諗，唉，咩嚟㗎咁？咁但係原來嗰個道理咧，就係好似我哋睇中醫咧，咪話不痛，唔係係不通則痛嘅，即係你如果咧，譬如你作感冒嘅時候，你可能會覺得你呢啲淋巴咧，呢啲位咧。 都會好似腫腫地撳落去咧，冤冤地咁樣樣，呢個就係不通啦。咁而呢一個嘅 lymph cream 咧，咁佢入邊咧有幾種嘅草本植物啦，包括咧有呢個 calendula 啦，有呢個 conium 等等啦，咁就係可以幫你將嗰個淋巴喺度打緊仗咧。 本來就聚積埋一齊腫脹啦，咁但係佢咧就幫你疏通翻佢，咁變咗咧你個淋巴系統可以將你咧要排走嗰啲細菌啊、病毒咧，就幫你拱走佢，咁換過一批新嘅戰士出嚟咧，就幫你繼續打呢場仗咁。呢個咧亦都係即我覺得係好 surprise 啊，因為我初初就係我從來冇見過一種 product 就係愛嚟咁樣通淋巴嘅，咁啊呢啲嘅有效成分。 係有啲乜嘢嘅作用咧？ 它的这个成分呢，主要的这个成分呢，大概我先介绍几个啊。这个独参，它那个是在顺势疗法中呢，它是用来激发人体的自然免疫力的。它不是说就是说只是表面上的东西。那么它可以通常的，当你有这个肿胀啊、疼痛啊或者烫伤的时候，我们都会用这个东西，它都有这个作用。那么另外一个，你刚才可能也提到了 glandular， 就金盏菊。金盏菊呢，它实际上是一种愈合作用，就是愈合你的伤口，帮助你。如果你有烧伤啊或者疼痛啊，那么它可以有这个愈合作用。那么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成分呢，就是秋水仙。 秋水仙呢，它实际上呢，就是说通过调节和改善你人体的这个尿酸的反应，来停止就是止痛的，就是那个尿酸的止痛都可以啊。对，它也可以用这个用，这是秋水仙，就是本身它这个成分有这个作用。那么就是因而呢，这个秋水仙事实上呢，它是用在治疗这个痛风啊。
或者是我们有一个叫地中海式的什么地中海热家族病、家族遗传病，他们也都是使用这个秋水仙来治疗的。那么当然，这个秋水仙对关节炎啊什么是肯定是绝对是一个很好的疗效的作用。系呢个对我嚟讲咧，都真系一个好大嘅发现咯。咁啊，原来咧即系除咗系嗰啲鼻窦炎啊，即系耳鼻喉发炎嘅时候，我嚟帮你通紧淋巴啦。咁诶对于痛风症咧，原来都可以有帮助。 我其實咧翻到嚟同我同事講咧，就即係佢問啊，你點啊？你鼻竇炎好翻未啊？咁我都有講過呢一個嘅 cream 咧幫到我。咁跟住佢就問啦：啊，通淋巴咁係咪有減肥作用㗎？是不是能減肥？因為通淋巴不是就可以減肥嗎？這個你可以試一下，因為我們沒有做過試驗，不能說。那你應該跟你德國的公司說一說，他們要做一個臨床試驗，看看這個那可不可以幫你排？ 排毒是上可以有这个排毒，这个是应该是有这个功能的，因为你通淋巴本身就是有一个排毒的功能，事实上，对，这个应该是有的。嗱，咁啊，唔该晒 Jane 咧，就同我哋介绍几个产品啦。咁啊，我哋包括咧有睇过啦。如果伤风感冒嘅时候咧，有啲咩嘅产品可以帮你咧，就系减低你嘅症状啦，亦都可以帮你预防伤风感冒啦。如果你咳嘅话，而唔想食嗰啲咧，食到你咧晕陀陀、温温顿顿嗰啲嘅咳药水嘅话咧，有百里香草本成分嘅咳药水啦，咁亦都咧系帮助睡眠嘅话。 減少雜念嘅有呢個Pascal Flare啦，令到你嘅心情會好啲嘅 NeuroPass 啦。咁如果你咧係有關節嘅問題啊，又或者咧你有痛症嘅話咧，亦都係頭先介紹過嘅啊呢一個可以應付關節炎嘅呢個 Pascal Agile 啦，同埋咧就係呢一個淋巴 cream。咁如果你話，我聽完咁耐之後咧，我而家想試啦，喺邊度可以揾到呢？ 好簡單，上到去 singclub.ca，singclub.ca， 咁啊 singclub.ca 咧，你就可以揾得到 Pascal 嘅產品啦。咁啊，記住啦，呢個咧係一個嚟自德國有超過100年嘅品牌，咁喺信心啦，喺質素方面咧都係好有保證嘅。咁啊，今日咧多謝曬 Jane 啊，亦都多謝曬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